Oh my god! Resident Evil 7。好，听你。医生很大声吗？很大声，你要再跟我讲一下。因为怕片头声音比较大而已，因为我听起来声音还好。臭袜子。然后我稍微有去看别人玩的实况，就是我玩过的部分，我没玩过，我没有继续看，就是我玩过的部分，因为我剧透就不好看了。然后我才发现，干人家看到那个秃头是都躲起来，我看到秃头是冲上去的，发现是不是我的玩法是有点有点吊诡啊？叫人家躲起来的，我都直接冲出去这样。我现在登武器要干嘛？抵达大厅哦。哦好。之前看过啊。这大厅。他是个混蛋，就是秃头以前那样子就对了。这一定要这么诡异吗？新年快乐，新年快乐！对啊，就只能直接找人家订狗机啊，因为他那正常是要躲起来的样子啊，我看人家玩这样。Hey, over here. Hey, you. 一会儿躲起来被冲啊。Open up. Hey, you. 他讲话我不理他，有没有 ？Open up.分什么东西呀、啊、？Hey, you gotta help me. Hold on, back up. Now, sir, do you live here? I mean, is this your property? What? Me? No. All right. Now we got several calls about some missing persons lately. You don't understand. I gotta get out of here. Now, calm down. You're not listening to me. There are crazy people in this house trying to fucking kill me. Well, all right. Let me tell you this. You don't exactly seem like you're playing with a full deck yourself, all right? Are you kidding me? Look, like I said, we've had several missing persons call. And I can't rule out that an outsider like yourself may not be involved. Right. How pizza? I'll tell you whatever you want. All right. Now, that's more like it. Now, meet me in the garage. We'll talk there. Wait.You gotta give me your gun. 那样子一看就知道，等下就死掉了。Look, officer, deputy, officer, right, deputy, deputy.
Do you want to see my name in the obituaries? Or do you want to be a hero and save my life? A fucking pocket knife? 小李老母飞刀。Hey, that's all you gonna get. Now go, garage, now. What am I gonna do with a knife? 给我一把指甲剪要干嘛？哈，哎，瑞士刀的，给干嘛崩硬啊？给干嘛崩硬？哎，有用哎！记得还有个胶带不是吗？啊，就这里，就这里。We gotta get the fuck out of here. Now, first, you need to tell me what you're doing out here alone in the middle of the night. Me? What about you? No, it's my job. Won't you do your job and tell me? Answer my questions. You're not gonna believe me if I told you. Try. Hey, put that door back. Put that door back up. Wait! Fuck! I'm gonna kill this woman! You kill me! I just go right on back! Oh, he's so hot on that. Oh, she's out.Like you? For what?防御。原来他生化了。Fuck you with the horse you rode in on. 怪不得他们都不怕。Just shut up.化学液体，拿什么东西？You better stop running, boy! Oh my god!最好车子可以这样开。那我现在要去了。好，做使用急救药物。有点大声了，不是，应该我看到回音的。我看到回音的。这样声音 OK 吗？We gotta get the fuck out of here. Now, first, you need to tell me what you're doing out here alone in the middle of the night. Me? What about you? No, it's my job. Won't you do your job and tell me? Answer my questions. You're not gonna believe me if I told you. Try. 就他怎么忽然间出现呢？ Hey, put that door back. Put that door back up. Wait. 捡大枪，捡大枪。哎，没有东西啊！我可不可以开车啊？
钥匙，有钥匙，因为桌上有钥匙啊。It's over, boy.你要开车可以赶快去开吗？哎，我可以开车了，早说嘛！哦，你在戏啊你？哦，回家哦。哎 ，Come on, come on！加速冲啊！哦 ，Yes，Come on, baby！ 让我的戏。让我的戏哦耶，舒服舒服哦，拖到你家啊啦，甩尾叫，甩尾啊啊，站起来，站起来，我怎么觉得他从左边偷偷溜出来啊？哎，果然。直接冲啊！洗脚膏，放开我的手，放开我的手。Let's finish this, you and I. Oh yeah, I'm gonna take you for a ride. No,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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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no! 啊！哎，他被插到了，但他还活着。哦耶，燃烧了，燃烧了！我总觉得他爬出来，看，他就不死之身啊！哦耶！我可以挣扎了。到底死了没啊，老头？没有东西耶，我们刚刚没有，现在有了。有那么简单吗？说这个加草是变那个嘛哈，这个吧，哦果然，那我现在嘞，哎有楼梯可以上去啊，啊刚为什么，为什么没看到楼梯？哎 ，Do I have your attention, boy? You're about to see someone. Fuck!我可以多补你两刀吗？你可不可以不要再爬起来？三宝模式启动。雕像啊，应该是等一下可以去那边用。
还是在那边，可是他都会突然出现。不过还好，不足以吓到我啊！跳下去是。哎，有点大声了、哦，真的假的？会有点大声吗？会有点大声吗？哎呀！这音量 OK 吗？是不是？哎，可以再开一次哦。糟糕！我打开了，等于是啊，让他来找我哎。自动开启手电筒模式哎、欸，啊变烦了，到底是弄出来弄自己，就是个变态啊！上去，出转一下。前面不知道要干嘛的，空间有点少哎、欸，妈到时候他妈塞爆了！古钱币可以干嘛？有人知道吗？换东西的、哦，所以现在用不到，对不对？投饮料用的，对不对？搞骗！先留着好了，先留在身上了。感觉是放公牛，果然不出我所料啊！又是古钱币了。拿到药草了，射他，射他有用吗？你没有被吓到吗？我是没有了，弄来几头哎。三头狗，哎、欸，哎、欸，电话一下就没了、欸。不接不行的，集八点可以换成草泥马子。
都是报纸。哎，钟摆，把这边拿来可以去另外一边用，应该是。看起来是要一把钥匙之类的东西。又想了又想了，这是赶快接，赶快接。Did my daddy give you a hard time? That's your father? He used to be. I'm sorry, but he's dead now. You just might be able to pull this off. What? Pull what off? There's something I need you to do, but I can't explain it right now. You may need some sort of keys to do it, but find a way out of the house. Okay. I'll be in touch.这有什么东西可以用？我可能是用这个、啊。哎、欸，哦，他有一只老鹰啊，至少尝试过，要一只老鹰的吐司啊。啊，放药草会怎么样？应该蛮瞎的、哦。认知障。飞人猎鸟，飞鸟猎人，所以我需要一只老鹰。哦耶！哦耶！我散弹枪了，我没子弹。是要reload啊？有按 R 就可以reload啊！追发子弹，然后嘞？被关厕所了，这有意思的。要使用什么东西？哦，还要给他枪哎！靠，我的子弹被他吃掉了。啊，我觉得有点被他耍的感觉。我可以放别的东西啊。就这边是一个机关呐、啊，你把枪放上去之后，有没有？打开了，那有东西可以卡住它吗？拿椅子来卡它好不好？虽然这个动作有点蠢。糟糕，我的散弹枪子弹被它吃掉了，要很快是不是？还是怎样？如果这样就冲了出去，也是蛮吊诡的一件事，我觉得。好像有点智障哦。标题没改，有啊，我刚没改吗？我看一下，有啊，我标题有改啊。你可能要按 F5 之类的吧。哎，那个怎么没改到啊？等下我再改一次。哎、欸，真的没改到，奇怪。谢谢峰哥啊，谢谢峰哥。好吧，子弹被吃掉就吃掉了。因为挥刀就不用浪费子弹了，所以我才会乱挥刀，只是这样来的。我又弄到化学液体了。
哎、欸，一个位置有三格的上限，是不是？还有这样的，真聪明。衣服领。哎、欸，阿伯啊，你坐里遐创啊？你嘛是生化人哟。那每个门都是锁住的，是怎样？啊，不是有个 F 吗？这完全没有什么钥匙之类的、啊。阿婆，不能砍阿婆哎、欸！这边又有神奇宝贝了。没有东西吗？没有暗号吗？就这样。哎、欸，跳出去你就逃出去了、啊。哎、欸，那个妈妈、欸，会不会直接射他？我这样会不会很奇怪啊？人家应该不是这样玩的，有没有？哎、欸，射不到哎、欸，他有设计过啊，没办法，没办法这样射。浪费我一颗子弹。哦，这也有锁哎、欸！我妈，这是还蛮多东西的哎、PC 小技巧 F5 是单纯重新这边，然后 Ctrl F5 哦哈。取得散弹枪，我刚刚已经取得啦、啊。应该拿东西卡住那个位置才对，我在想。哎、欸，没那么蠢吧？就是在卡住，你也应该可以爬过去啊。哎呦，可以跳过去。那边滴滴答的，滴滴答答是怎样？哦，又拿到药草了，又可以合成了。哇靠！这房子还真是他那内有点大嘞哦。另一间房间有散弹枪，哎呦，他那边有个散弹枪哎。又是你，他应该是有点提示，不知道拿来干嘛的。把我抓到的废物西比从大厅送到加工区。嗯，怎么这边有录影带？肯定是没有录影带可以用。哎、欸，有录影带，有米娅录影带可以看呢、欸。混色帐。哦，狗头，我拿到狗头了。哦，狗头要拿回去哪里用？我有点忘记了。
火药加化学液体是哦哦，所以可以做子弹呢。哦，原来如此，我不晓得。天气预报有个风暴，几年前的一场风浪，花了很多时间清理。我想要强化一下窗户，还有帮屋顶加一些支架。找卢卡斯，水终于退了，屋子还好，但旧的那栋坏了。卢卡斯慌张的跟我说，有一艘船中进和地方行政局通报，明天过去看看。完全没有用的一个线索，这样。哎，可以这样戳人呢，不错。千年杀，千年杀，我现在发现可以千年杀。这是什么？千年杀，千年杀，哦，千年杀，ジャパニーズショーイン。好，看一下米娅的录音带哦。哎，这把哎，撞球戳不知道可以干嘛。好，这边都摸索了，可以看录影带。哎，录影带嘞，我刚没有放哦。给阿婆戴头盔啊！哎，我可以动它哎！快跑，快跑！快快！靠边，你把我关起来啊！你老师哎！Oh my我知道是好像要躲起来，因为我看过那么国外有一个那个预告之类的。说什么眼睛不能跟他四目相对这样。不要跟他四目相交，你会想看他站在哪边。
但其实不要看他眼睛就不会有事。刚刚的门自己会锁起来，诡异，设计过了吧？不要看他眼睛，对，不要看他眼睛，看他眼睛就GG哦。那人总是会想看一下，你懂吗？不相信是不是？我示范一次给你看。你看他眼睛。没看到眼睛没事啊，要跟他四目相交就GG了。有没有？不要看他。哦，他看到了。没有没有。不要看他，不要看他。有没有？他是木干，有没有？我想说这段不要再重来一次了。不要看他，不要看他。啊！啊！啊！我没有看他，我没有看他。欸、那个谁也说到，眼睛别对到啊，因为我刚刚应该前面有对到了。嗯，应该是前面有对到了，我只是做示范给各位看。示范给各位看，眼睛不能看到他，因为国外的这个我有看过。现在不是做这件事情的时候。躲门吼是这样吗？我躲错边了是不是？我觉得眼睛不要看到就好了。躲右边不能躲左边，我这是右边还是左边啊？我没看他，我没看他、哦，我没看他，我没有看他，我背对他啊！啊，是这样啊，这边一定会过来的。哦，好吧，那再一次。再一次啊。这里，好，蹲下来，很简单嘛，就是不要看他，然后有没有，然后自己走过去这样，我、哦、没看他，问题他看到我的。不要看他眼睛就好了。不能看到他眼睛啊。所以你就看影子就好了。那人的本性
会看眼睛的。怎么会干这种事啊？只有我吧，应该是等他走才对啊。又来一次了。但是我这样一直这样玩就对了，是吧？还真难用哎。这这么难控制吗？这样，这样子，好像不是哎、欸。这样，哦，快了，快了，快了，这样吗？很确定啊、哦。哦，我刚开了哪个门啊？我们自己都不知道。哦，我刚开了哪个门啊？这个吗？刚是不是这个门打不开？不是啊，我刚从那个门过来的、啊。哎，是这里啊。要横着走就对了，是吧？鸵鸟心态，没有，我刚直接冲出去啊！哦，我知道了，你说我就其实没就背对他，假装没看到，我没看到你，我没看到你，这样很白痴，有没有？我从来没来。我跟他对到眼睛的。哦，快跑啊！为什么阿婆跑得比我快？又来了，赶快先跑，赶快先跑，赶快先跑。She wants us to be a family, goddammit. 来，定攻击，定攻击。哦，你死啊！他一定要过来，那我要怎么杀他？哦，我知道，躲回去这边。阿婆应该也录不太过来，对不对？
哦，他在那边。There are known unknowns here, and you are not paying fucking attention. 我看到他了。You think little Evie's gonna put up with your shit forever, bitch? 噔噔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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所以现在为什么要跟人类 PK 啊？他们应该不是正常人类。不要来了，噔噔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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噔噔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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噔。噔噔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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噔。是不是是不是在在录多久啊？对啊，他们鬼吼鬼叫的。所以咧，所以他在那边。然后嘞，他在那边，然后嘞，现在玩躲猫猫的意思就对了。啊，为什么还不走啊？你在饿啥啦？那个堆积物那边哦，不能躲这里就对了。要利用杂物哦，还要这样的。我出去应该就 GG 了吧？我想。这样也行哦，他是眼睛瞎了就对了。某一个东西，什么东西啊？哦，我刚那样 的动作是对的啦。林博那个谁 ，Zoro Tino 有讲。What did they do to you, Mia？ 哎啊，所以我现在啊。
被开过了吧。厕所，哎，对，我刚还没进来，没东西，有没有什么东西可以用？哦，这个好，这个好，就是再也没有东西可以用。这太高尬，这里面塞金箍。哎，马桶里面应该有东西，呵呵。他们很喜欢在马桶里面放东西，卫生纸这些，这包大人哦。哎，这里没有东西啊！我靠，一定要弄这么水，弄成这么脏吗？还有东西耶。三颗狗头，我就拿了一颗狗头而已。取得散弹枪，怎么取啊？又过不去。Holy shit！那个男人是我兄弟怎样的男人？果然是不死之身啊！不用看了，已经打不赢他，走了。跳！他还没讲完话，看你老师哎！我靠！庇护所，庇护所。哦，这个地方超好用。存档。无敌爸爸。Which in a word means you're fucked.这可以收一点起来，因为这个 好多罐。火药应该可以先收，等到有那个再把它组合起来就好。不老的硬币好多颗嘞！这边附近有一个狗头，真的假的？我找一下。要躲他，要躲他。我之前都不知道，直接跟他定攻击，你知道吗？啊，你抗你们的不爱算几瓶好啊？再对要不要出来？林老师哎，应该不是这里。那钟摆可以用了。
我这样不是把他叫来的意思吗？狗头，拿到了，拿到了。伊的大学生啊，庇护所，庇护所。哼，很好，会自动关门，很好很好，我喜欢。再储存一次。开枪爆阿伯的头，弄倒他，一瞬间赶快拿木质雕像弄成老鹰的影子开门了。Pretty cute 哦，我看来就 cute 呀。拿狗头，开枪爆他的头，弄到他一瞬间，赶快拿木质雕像弄老鹰的影子开门了。老鹰哦，我这是老鹰吗？这狗头哎、欸，这也是狗头啊，我没有老鹰啊。我还缺一个狗头哎、欸。时光组玩这个都不会怕吗？我不知道哎、欸，我胆子比较大。有可能会吓到还是什么，但是、啊、怕还 OK。那你们会怕没关系，看我玩就好了。哎、欸，这门不会关哦，帮他推回去。哎、欸，推不回去。I look your 什么 facial here? It look hot, very, very small.哪里？他哪里 find me 了？我没看到他。OK，Daddy， come on， 跑起来，跑起来，跑跑跑，向前跑，小波小姐和搭档，跑跑跑，向前跑。就跟他绕圈圈就好了，跑跑跑，向前跑，我的鬼门的紧紧走。紧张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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刺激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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跳，跳，我又跳一次。该不会绕过来了吧？刚说什么狗头那个在哪边啊？什么老鹰影子啊？对啊，浴室拿到的啊。要开门的声音，有点忘记在哪边呢、欸。
这有意思。其实我遇到这种状况，我真的我是会去宰了他了，我不会在那边逃逃逃的，因为这个游戏它设计你就是会GG的，我会觉得与其在那边逃，不如直接面对，你知道吗？然后设定我要在那边跑来跑去，妈抱头鼠窜的感觉，我都不晓得怎么玩的。你看阿伯绕圈圈的，旁边有投影机是不是？阿妈不见了，我找一下投影机。这里啊，这里是不是？哦。跑跑跑，就又跑来庇护所了。然后出去马上又重置，有没有？是啊，它就是有大概这样一个概念的啊。然后出去又重来。没有没有重来。再来一次啊！你说跑，我这边刚绕圈圈，应该是这里。哦，我找到了。这个可以弄成老鹰的形状吗？我蛮怀疑的。这可以弄成老鹰的形状，你确定吗？我不确定耶。这样吗？这可以弄成老鹰的形状吗？如果不行，跟我讲不行啊。这个看起来不像老鹰的，这个可以弄成老鹰，这个就厉害了。要找个某个角度吧，我在想。真的不容易耶。这里吗？这个角度吗？应该是这个吧。不是耶。这个考3D 的是不是？有了，老鹰，看这是啊，有点难度哎，哼，我的观众都蛮厉害的哦，三个凸对的话，一个凸对的画面有点，他还知道角度哎，对啊，又是那个，他女朋友之前爬的那个地方是。你们还蛮不错，不错，我喜欢跟你们玩就是这样。我就不用在那边搞很久了，又不用爬稳了，有没有？有一一挡摆的各位就，我就可以知道答案了。哟呼！桌上有没有看到那个？他在储存，在我旁边。我这路小噜噜，噜噜。一定有草。使用精神刺激已找到物品，这么厉害啊！那空间不够，这有意思了。不是这样直接开了，等一下已经炸包了，怎么办？我是不是要回去啊？
这个钥钥匙在那开啊。新怪物、啊，不要告诉我剧情嘛。对，可以告诉我怎么打，不要告诉我剧情，不然这样我一定不会吓到的啊，对不对？啊，倒出来，倒出来，就这样。啊，我用精神药剂吧，应该是。人家刚说用精神药剂啊。过得来，继续跑，看绕圈圈看看。应该是要拿枪开他吧？不想浪费子弹，有没有？多补他两刀。他死掉了，哎，有子弹哎！这边应该用精神药剂啊，刚我讲说叫用精神药剂，我应该是直接开下去就对了。不是这个精神药剂是哪一个、啊？哎，精神药剂是这个吗？哎，是这个吧？看到物品的位置，有啊，这边有物品啊。看得到吃不到啊！你奶奶个熊哎、欸！不是，我看到好多物品，可是我不能拿、啊，真笑哎、欸。直播啊，这是直播啊！哎、欸，这边有东西耶，哎、欸，真的好厉害啊，好好用。靠北边走啊，反正空间不够用。这边也有哎，哎、欸，我不想喝到东西耶。不是，其实我是要蹲下来捡的，怎么办？好多东西哦！一个，大家猛在叩叩叫叩叩叫的。哦，有这个地方啊，终于找到了。我就怪，因为他们逼我现在就死掉了，我要去搞一点。我打算拿到我游乐室里面看到那把散弹枪了。游乐室里面有个散弹枪。狗头是不是先把它放着？我在想，要的时候再同时一起拿就好了。我现在拿狗头干嘛？子弹用的，
子弹用子弹也超过了。跟火药组合，化学药剂跟火药组合。火药。哇，好多子弹啊！反正这个可能对我比较实际，呵呵。录影带应该暂时也用不到。录影带跟钱币放进箱子，钱币也放进箱子，好。You look like a daddy， 我看起来像 daddy 是。看起来是可以慢慢转，存档。对啊，我只能开锁工具啊。没有开锁工具。好，我们先实况到这边，今天我想睡觉了。对吧、啊？因为大家应该会想睡吧，都五点半多了，好吧。今天时光先到这边，好吧。晚点起来，我们再继续玩吧。好 ，OK 吧。今天时光到这边，谢谢各位，咱们晚安，拜拜。如果你喜欢我的频道，请记得左下角按个订阅，右下角按个喜欢，记得分享给你的好朋友。订阅旁边有个铃铛，按下去随时可以收到我最新的消息。我是平民百姓，欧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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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K O。